网咖里原本好端端，画面角落的男子突然起身，仔细看他手里可是握着一把斧头，冲到前方找人呛虾，边说边挥舞，这行为已经把人吓坏。事发在上个月底，新北市新庄的网咖店，42岁蔡姓男子突然暴怒，甚至继续拿着斧头逛大街，到隔壁的咖啡厅敲窗恐吓。但警方一到场，他才说自己是不满其他客人咳嗽、喷嚏声。事发当下，蔡姓男子误以为前座客人故意咳嗽，才手持斧头咆哮。其他客人想阻止，也被呛瞎，现在被以恐吓罪起诉。小儿科医师认为，咳嗽、打喷嚏是鼻子、喉咙受到外界刺激所产生的自然反应，声音大小也因人而异。哈啾的力道呢，到底是要小还是大呢？那全部都是看你当时的话，你受到那个刺激物的强度来做决定。好，那重点的话是我们在擤鼻涕的时候，我们的力道是要适当，就是可能就是快要出来的时候才会就是知道说要打喷嚏了。然后就赶快可能抽个卫生纸啊，或者是用衣服稍微遮一下这样。不少民众似乎都有受惊吓的经验，其实只要注意礼仪，戴口罩、捂住口鼻，真的没必要那么生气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